目前，花加沙台风的暴风圈还笼罩着恒春半岛，预估越晚风雨会越明显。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呢，屏东部分山区也可能出现大豪雨，现在游客都躲在民宿，不敢外出。现场情况如何呢？请记者王柔婷和孟昭全告诉我们。 好，主播晚间在恒春这里呢，其实呢入夜之后是可以感受到风跟雨都已经有变强了，只是呢我们在现场观察到雨的一个情况呢是一阵一阵子的，有时候呢是非常明显，像现在您可以感受到这样子的一个降雨的雨量是非常的惊人，但有时候呢就会出现比较零星的情况。而我们所在的地点是在恒春市区这一条相当热闹的商店街，您可以看到呢有一些店家没有开门，但是呢还是有一些店家不为风雨开门来做生意。可是我们观察在街道上的游客呢，其实不多。周边有一些民宿业者也说，很多的客人都已经取消订房了，入住游客也降低。不过呢，这个台风暴风圈还笼罩在恒春半岛周边。气象局也提醒呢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呢，会影响到屏东县的山区，让它出现了局部的豪雨或大豪雨。恒春半岛也有可能会出现局部大雨或者是豪雨，首当其冲的恒春居民呢，要小心做好防台措施，千万别掉以轻心。以上是我们在现场所掌握到的情况，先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